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今天呢，我再给大家分享一个辩证取穴的案例。我们再说一个咳嗽。你看，生活中呢，这个咳嗽呢是极为多见的啊。那咳嗽里头呢，我们最常见的又分为这个肺热咳嗽和这个阴虚咳嗽。那两种呢，一个是实热症，一个是什么虚症，所以这两个呢取穴就不一样。那我们怎么辩证呢？例如说这个肺热咳嗽啊，那典型的一种就是上火了，一种热症。所以呢，一般的这个肺热咳嗽，一般咳的时候会有这个黄痰，然后呢，同时伴随着这个嗓子疼、口干，喜欢喝凉的。而且呢，这个类型呢，一般年轻人居多。你看现在这个天气越来越好了，这个年轻人吧，又喜欢熬夜，又喜欢吃烧烤，又喜欢喝凉的啊，这个长期下来啊，就会有这种症状。那我们这个阴虚咳嗽更多的是针对老年人。你看，首先说我们说阴虚咳嗽，它本身就是一个虚症，所以呢，它的典型特点一般呢就是它咳嗽，它不像那个肺热咳嗽，咳的声音特别大、特别响亮啊，特别短、特别高昂。然后这个呢，肺阴虚咳嗽就是一般老年人居多，他咳的时候就是声音呢比较压抑，比较低沉，但是呢咳的时间特别长，就是一直不停的在那咳。一般呢还都是干咳无痰，有的人呢还伴随着像夜间啊或者午后，他还有一个这个低热的一个现象啊，这就是两种我们临床最常见的咳嗽。那如果是这个肺热咳嗽，我们中医有句话叫虚则补其母，实则泻其子。那首先咳嗽这归到哪儿啊？首先我们脑子想说咳嗽归到哪儿啊？一说都是肺经，对吧？其实呢也不能这么说，因为我们有句话叫什么五脏皆令人咳啊，非独肺也。不是说让人咳嗽不光是肺的事儿，其他也会造成咳嗽。但是我们主观上一般，尤其小白同学啊，咳嗽就归肺管了嘛。那如果要是这个啊，就是肺火过旺啊，肺热咳嗽，那我们要取谁？取它的子穴，因为实则泻其子嘛。那我们就要算一算它的子穴是谁？你看肺对应的五行属性是金，金生谁？金生水，所以你就要找它的水穴。它的水穴我们从哪儿？五腧穴都有各自的这个属性。首先肺经的井穴属什么？木。你看木火土金水，那也就是说井行输经合，它的合穴就是它的子穴。那肺经的合穴是谁呢？你看少商于际与太渊，经取尺泽，肺相连。那也就是说尺泽就是它的子穴。五行属水，它是它的子穴，它还是我们肺经的合穴。那我们五腧穴合主什么？合主逆气而泻，也就是说所有气逆类的啊，就是合穴理气的作用比较强，所以它治疗咳嗽时候比较好。那所以如果我们针对的是肺热咳嗽啊，用的最多的效果最好的就是我们的尺泽穴。那如果是这个阴虚咳嗽，典型的是一种虚症吧，实症慢慢呢拖的时间长了，慢慢就会转成虚症。那像这种情况，我们一般会考虑用肺经的鱼际穴，因为鱼际它是肺经的行穴。我们学五腧穴的时候有一句话叫什么？行主身热，也就是行穴擅长清本脏腑之热。所以呢，如果是肺热咳嗽，我们就可以用尺泽；如果是阴虚咳嗽啊，肺阴虚咳嗽，我们可以选用鱼际穴。你看，那这两个是不是也是你再根据它的咳嗽的症状，然后进行辩证？你先看清是阴虚啊还是实热，然后再找到相对应的穴位，这个效果才能好，是不是？那我们呢，就是除了我之前说的，我们小白学习针灸最常用的、最常规的取穴方法，叫局部取穴、循经取穴、辩证取穴，这三种
取穴方法之外，其实呢，我们还有很多的一些常用的歌诀，还有一些特定穴，这个呢都能帮我们临床上啊去取穴。下节课呢我再给大家分享。今天呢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大家喜欢针灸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。